这个鞋太滑了，哎呀，农村就是这样，下一坡就会上一坡。这有鸡叫，没见有人啊，这家应该也没人。看那个院坝就看得出来啊，大多数人都搬走了，然后这个路也不通了，小路也不通了。哎呀，哎，应该就这一户有人了吧？这几家都没人了。没大人来，我都得啊，小朋友。哦，你在新庄学校啊？你在新庄学校读书啊？那天我都没看到你啊。昨天我都走新庄学校去来。啊，你们三离婚啊？你爸爸叫名字啊？对。哦，你们三兄弟，亲三兄弟，是吧？走，你干嘛嘛？你干啥？哦，就到你干儿子的儿子的，对吧？你干那住啊？这底下这家都没人的啊？这底下自己家都没人的啊？走。哦，你挂那么多毒种啊？你都几年级了吧？学前班。你啊？你两个双胞胎啊？我读学前班，我读2年级。我读2年级，你们两个读学前班。昨天现在给你们发的那个东西？发新书包。新书包。还有新衣服，还有那耶，新衣服没得。还有哪个嘛？还有书包，后面有搞有说，还有香皂、新的发子，还有笔，我们都有，笔就不到。你家现在几个人嘛？4个娃的，两个老人的。就是3个儿哈。没事了呗。不是哦，真的娃娃，你在这儿住去了啊？好恼火你这个也。这个路变道了。一起给你产什么个？可能后面还有点。那个需要站的哈。对。我路中那头，你们这底下自家都是没人的噻。不要去查他。这一房都是没得查，你的才查不了。你自个儿哈。就自个儿了。因为我真的把养着进去。真的，这都吃个也不行，说老实话，你几万，就算给五轮猛这些，也才60几万钱呢。这几万钱就吃个也不行的，拖几个小娃儿，不得了的。后来养在这里嘛，还是叫再给蛋给噻。再给蛋给。你在那里不能啷个整呢？是不是说？不得行啊。好，高丽油加那个油啊，那做的要加是哪家啊？张家那回到哪儿来了？有公园上海噻哈。一家记者上看了一下，人家就是张亮噻。张亮。现在我走这里走一路张家走了吧？你从这下来是吧？啊，从建沟下儿了。走会儿吧噻。要跟到路口哈。你个忙你的，我走上个庙子啊，那去看。走庙子那去看。这治疗上去。走哪上去啊？治疗上去。治疗上去啊。
那我走去了，你跟忙你的活了，我走了。哎，算不算了？不说了。在贵州的大山深处，我们发现有一独户人家居住在这大山之间。这个地方啊，看去土地肥沃，环境优美。整个房屋的周边土地呢，大部分都在耕种，那么就证明这个地方呢是还有人居住的。要来到这里呢比较不容易啊，我们车子只能放到山上。虽然这里呢有毛的公路通过盘山道下到峡谷底，但是这个路上呢全是石子啊，车子是不敢往下开的。大家好，现在呢我已经步行完了上边的盘山道，来到了峡谷底。看到我身后这里没有？有一道山门啊，非常的漂亮。大家注意看这个路面的草啊，这条路呢基本上没什么车跑。我们现在呢就开始从这里步行过去到那一户人家去，大概呢需要走半个小时多一点的时间哈。走，大家可以看一看啊，特别幽深幽静的一条峡谷。这个边上呢还有一条水沟，只不过呢现在这个水比较小，听不到啥声音。这个地方呢就非常的明显，看不到车开过的痕迹，地面呢全部是青草，已经长出来了。这里就是水沟里边的水，比较小啊现在。哎，我们从这个路一直走过去，大概还要走10分钟左右，差不多就到了。咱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一片平坦的地带，看到电线没有？这是拉到这边的电线。然后这边这些杂草挺多的呀，感觉搞养殖不错呀，这么多的这个毛杆草。我们现在已经看到这一户人家的房子了。哎呦，这个位置看起来老舒服了，非常的宽敞。这些土地呢也都是种起来的，好平呀这里。你们有没有那种感觉，就像这个以前地主家住的房子一样？哎呦，这门口有这么大一颗中苞，这个中苞米都可以吃了吧？有点老了。那咱们看看，这边是这家人的牛栏猪圈，这里还有一个烘房，难道以前烘过烤烟的吗？怎么没有看到有人呀？人到哪里去了嘞？门都上锁了。现在呢，我是站在这个房子的正前方，看一下对边的视野，群山环绕啊，视野也非常的开阔。遗憾呢，这人到哪里去了？大家看看这里的环境怎么样？房屋的话是长5间的，那后边这个山呢也不算高。目前这栋房屋居住的呢是一位91岁的老人，那他经常呢会到县里面，到儿子那儿住，到那个女儿那儿住。那他住几天之后呢，他又可能回来住这里住几天。也就是说呀，他单独居住在这里的时间呢并不是很多。我们可以看到这片地方呢非常的大，有好几百亩的面积呢都是荒山和土地啊。我觉得这个地方养点羊养点牛肯定是比种玉米要强得多的啊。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泰啊。越来越多的农村人离开农村进入城市。最近呢，阿泰发现很多偏远的一些乡村呢，逐渐的在消失，也就是年轻人、老年人都已经走了，那么剩下的呢，就是一些破旧的一些房子，没有人居住啊，也就是基本上是处于一个荒废的一个状态。那么曾经的这种乡村繁荣的景象呢，一去不复返。是否这个乡村的消失啊，是一个不可逆的现象？但是呢，通过我在农村跑了这1年多呢，我个人倒是不太这么认为哈。我觉得重启乡村繁荣呢是有机会的。为什么这样讲呢？我发这1年多的视频，我发现就是城市里边，就是60岁左右的老年朋友啊，退休的人员非常非常多。
但是这些人呢，他们就非常希望、渴望到乡村去过这种田园式的生活。那么这个实际上为乡村振兴呢提供了一条很好的路径，因为我们现在的这种乡村旅游啊，包括这个避暑啊等等的打造，实际上政府需要花费庞大的资金去做这个事情。但是如果说能够把乡村一些荒废的一些房子，就像我后面这些都是荒废的，如果能够把这些废弃的一些房子和土地资源来利用起来的话，我觉得乡村繁荣是还有机会的。为什么这么讲呢？城市里面有大量的这种退休人员，他们实际上退休之后是没有什么事情做的，就是养老，对吧？所以说这个给我们乡村繁荣振兴提供了一条非常好的路径，而且是不需要政府去花费大量的资金去做这种广告啊，做这种基础建设呀等等，就保持原有的这个模样就可以。大家可以想象我们农村的老百姓，很多地方搬迁的老百姓搬走了之后也在外面工作，也没有在这个村里面，那么很多的土地和房子都是一个荒废的一个状态，实际上这些资源是完全浪费的。假如说有人到这个地方来居住这个房子，并且耕种一些土地，那么我们的土地资源也利用起来了，一些荒废的房子也利用起来了，而且呢会给当地的老百姓增加一些收入，对吧？因为你的房子和你的土地荒在这里呢，实际上是没有任何的作用。那么这是其一。其二呢，因为在城市里面的这些退休人员，他们也想到乡村来过这种田园生活，而且也退休了，也在城市里面没有事干，对不对？那他们就非常想要到乡村来享受这种农村的这种田园生活。那实际上如果说两边这个资源进行一整合的话，是不是对大家都有好处？城市里面的退休人员他们能够过上自己想要过的生活，而农村的朋友呢，出去把这个房子丢在老家，出去打工啊挣钱呀，或者在外面生活呀，那么他又可以这里额外增加一份收入，何乐而不为呢？那么再一个就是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把这个农村一些废弃的资源给用活了。我告诉大家，这些城市里面的退休人员，他们有政府工作人员，有在各个职位很牛技术的人员，一些搞科研的人员等等，那么有非常多的这种人才。而这些人才呢，一旦退休了之后，实际上他们已经就闲置了，明白吗？就是他的才华，他的能力就已经闲置了，就没有发挥作用了。我想说的是什么意思呢？如果村庄里面有这种规划的话，把这些高精尖的这些老年人啊，就是技术型的这些老年人，如果能够引进到村里面来的话，我相信是村里面的一笔巨大财富。那么我想说的一个重点就是什么呢？城市里面的退休人员，他自己有他自己的人脉圈子，有他自己的非常成熟的资源。如果说这些人一旦进入农村来这里居住养老之后的话，他看到这个地方环境非常落后，当地人民的这个生活水平相对比较差，那么他一定会去用他自己的资源和能力，多多少少为这个地方做一些贡献。这是人性。人真的到50、60岁的时候，你会看清楚看明白很多事情，他们这个时候一定会去为社会做一些他们自己力所能及的一些贡献，这是我个人认为的。还有一个就是一旦这些人进驻到农村之后，他们还能去再次为这个社会贡献价值，特别是一些搞研究科研的人，对吧？他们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环境，会触发他们二次去做研究或者创业等等一系列的举动。在城市里面不可能有像我身后这样山山水水的这种好的条件，为他们创造这种好的条件。所以这些退休的人员进入到农村之后，很有可能再次去实现他们二次的人生价值。如果真的能够把农村里面的一些废弃的一些房子土地给利用起来，然后把我们城市里面的一些退休人员吸引到村里面来的话，我认为是一个有百利无一害的动作。为什么这样讲？第一，
给农村的农民增加了一点收入，是吧？第二，就是可以为我们的国家和社会减轻压力。此话怎讲？他们入住到这里来之后，他们可以去种地做菜，自给自足，是不是就是为国家减轻负担？如果他们不来做这个事情，我们这个资源也是浪费的，然后他们拿着退休金也没有去做任何的事情，你们想一想是不是这个道理？所以说他们能够到这个地方来去实现自己2次的人生价值的同时，能够为国家创造更多的价值，并且为社会减轻负担。所以说呢，我认为这一条路呢是乡村振兴非常好的一个路径。只要把当地的一些废旧的房子和荒废的土地通过村里面统筹把它利用起来，然后我们对外去把这些退休人员他们想到农村来居住生活的这一些人引进到村里面来，而且不需要我们政府去花多少钱去打造什么乡村旅游，完全不用，就保持这种原生原态的这种面貌，我觉得是最吸引人的。当然这里要给朋友们提醒一点，就是不是说所有的村庄都适合我说的这种办法。我的一个标准就是什么呢？你这个地方非常原生态，并没有进行过任何的开发，而且地理位置环境都非常好的这种位置，就非常适合我说的这条路径啊。如果说哪个村子你们有这样的想法，想去按照这个路径去规划一下的话，我可以免费来给你做一个宣传和推广。好的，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哈，感谢朋友们的观看，咱们下期再见，拜拜。